我是来自新疆喀什的小伙，我的名字叫做居来提，我在这里生活，我在这里成长。这片土地是我梦开始的地方，热爱街舞，我会用心把它弘扬，用舞蹈的方式把快乐共享。繁华的街道和千年古城，它承载着我们所有人的一生。Hey yo， 这里就是我的故乡，接下来带你们去看看我的家。我的家里非常热闹，因为爸妈都在家，还有一个漂亮姐姐，但她在乌鲁木齐，只要她有空就会给我们打视频电话。嘿，那还犹豫什么？快来我的家里做客吧 ！Come on， let's go！ Yo， 这里就是我的家，她是我妈妈，这是我爸爸。OK。Chiroqdan tudum kızım. Chiroqdan tudum balam. Keşi米饭一道。米饭一道。吃米饭，炒米饭。哎，你走了，你要是不走的话，我们还能一起在这坐着。去的时候给我做吧。好，好，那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Kostun sabahlı tamak yan kızım. Kelgen görüşeyle. Hoş.